2 seconds.里面不是也有河虾，也有那个的吗？这是平温气吧？ 我干嘛正搞吗？啊，这个是往这边看，不是往这边看，看这边。我感觉那对那个。
我看见你说的那个圈儿，但我没仔细看真。都那样呢。 给你这个，给我。我是我想问了，上次我托我女儿去徒步，气得我不行，不行啦，累死的，自己都不行了，到了呀。 有好了呀，肯定。你有的截图我截了呀，你们三个人呢？老毕吧，老毕吧。老毕吧，老毕吧。
站好，站好。扇子不要拿了，每次都那个动作。扇子给我，扇子放下面。扇子给我吧。站好。嗯，是吧？前面的，他们拍的。好好的。 你啥的？你啥都开心。你应该站那里，反正站着也行。你就自然一点，看远方也行。就是侧面吧，也看不到。不要笑。好看吗？ 那个树，一直带那个树，那个树，那些肯定比你大，肯定比你大。因为你反方向，那个树要往正高，那个重心是一定，定在是那个树比那方向是，谁个林子一直是，哎哎暗啊，哎，你这个哪？像我这个树，对啊，所以在把你定个带，把你每只高头的树把你这个地方。 过来。
小了我都害怕。
直播的？拍视频的。啊。是下山的路吗？对，我们都在山坡下面。什么？我要问你呀，我也不知道是不是下山的路呀。嗯。上去还是下去啊？上去还是下去啊？从那边上去的，那边是上去的。我不知道，我在走呢，我走那边下来的。那边是上山的，上山的。对，这边应该是下去的。显示人在哪里？哦，五角星，就是啊，五角星没看见。耶，走吧走，应该就是这边。那边都是上山路，你走那边下来的，我走那边下来的。
天然市民朋友，丹阳国家森林公园管理中心提醒您，您已进入林深面积监控区域，请您在享受天然氧吧的同时保护我们的自然环境。请您在浏览美丽风景的同时注意天气变化和山路状况，注意个人安全。亲爱的市民朋友，东吴国家森林公园管理中心提醒您，您已进入林区电子监控区域，请您在享受天然氧吧的同时保护我们的自然环境。请您在浏览美丽风景的同时注意天气变化和山路状况，注意个人安全。你从哪过？这个地方。谁的地方？谁的地方？谁的地方？好多年了，他就过来打工了，做暑假工了。你这一路路上有垃圾吗？有。有。嗯。哦，好的，谢谢。师傅，哪里下去的？直走。好，谢谢啊。
Thank you.